炉子里木炭已经烤到发红，架上的烤肉也翻了一轮又一轮，但如何不让客人等太久，等的都跑了？为了省时，有业者这么做。 这叫先炸后烤，油炸之后再进行烧烤，不仅省时还可以卖更多。好，我们现在就来实测看看先炸后烤跟纯炭烤两边时间差多少。先炸后烤虽然有两道程序，但熟的速度更快。平均烤一轮只要1分半，但纯炭烤起码花3分钟以上，时间差一倍，翻烤率也多了一倍。不过两边业者各有坚持，时间是花比较长，一定会比较长啊，对吧？但是客人不会等太久啊。 好吃，客人就会等了，因为传统的是直接烤，它里面的脂肪无法逼出来，它用高油下去炸一炸，把油逼出来。不仅烧烤花的时间各有不同，烤出来的滋味其实也有口感上的差异，哪一种做法比较受青睐？我们请民众来投票。先炸后烤会比较好吃，它多一个酥炸的口感。所以你喜欢哪一种？ 就是全程都用烤的那一种。先炸后烤好吃，就是会有一个酥酥脆酥炸的口感，从头烤到尾了吧？我觉得比较香。所以无论是纯烧烤还是先炸后烤，各有忠实饕客，烧烤市场打得如火如荼。记者思源、徐一林台中采访报道。